水漾森林是台湾山里非常有名、很梦幻的一个景点。除了像多数人从山一起进出，或者从明月线走、阿西纵走进来，还可以走峰山纵走，经过这个超巨大、壮观、神秘的峰山千人洞，从嘉义阿里山上的行峰吊桥走进来。就是6、7点起登，傍晚4、5点到水漾森林，是蛮有挑战性的路线，前段几乎都在陡上，全程都超滑，滑到爆。滑到我们临时决定从山一起出去，不要原路折返，因为太危险。但跋山涉水到了峰山千人洞之后，一切都值得，因为我觉得这个地方太酷了。想看千人洞的蝙蝠或水漾森林的话，可以 follow 一下，随便啦。